今天的视频内容是城市风景组合，带您走进广州、佛山、汕头、潮州这4座中国南方城市，它们都是位于中国广东省。除了漂亮的风景外，还是一次完美的美食之旅。下面就一起来探索广州、佛山、汕头、潮州这4个城市好玩的地方。1. 广州位于中国南方，活力大湾区，魅力新广州，欢迎大家来广州旅游。19条地铁线路可以非常方便的让您到达想去的地方。1897多万的人在这里生活。广州是一个超级大城市，在这个巨大的商业之都，商业繁荣，高楼林立，您会感觉这里很新也很旧。热闹的步行街，夜晚美丽的风景，在广州的马路巷子寻找藏着的美食店铺，会是广州旅行的一大乐趣。这次广州的景点将会介绍永庆坊、花城广场、陈家祠、北京路步行街、长隆野生动物园和广州美食。永庆坊，广州永庆坊分为2大核心片区，北边的荔枝湾公园和南边的恩宁路。西关风情，7楼建筑，岭南曲艺，5处相连在一起的历史文化街区，没有被时光淹没，悄然完成一场新旧碰撞。玻璃幕墙与青砖灰瓦，老城区长出了新潮的模样，成为了年轻人喜欢的文艺街区。那一排保留着岭南韵味的骑楼，老式木框的窗户，巷子里的套龙门老屋，门前悬挂的灯笼，都带着广州老旧的味道。荔枝湾公园是一处能让人瞬间慢下来的城市园林，满目皆是浓郁的绿意，高大的树木像是天然的屏障，将城市的喧嚣隔绝在外。小船悠悠地在湖中划过，尽情享受着这份惬意。岸边的建筑古色古香，灯笼点缀，更添了几分雅致。花城广场，它被誉为广州的城市客厅，是广州最大的城市广场。广场东侧高530米的周大福金融中心，西侧高440.75米的广州国际金融中心，它们与远处高600米的广州塔一起组成了广州的城市天际线。占地约900亩的花城广场，承载着广州这座城市的繁华。夜晚的花城广场美到窒息，广场上的霓虹灯开始闪烁，与音乐喷泉共同演绎着一场视觉盛宴。远处的广州塔在灯光的变换下显得无比璀璨。珠江上的游船慢慢驶来，尽览珠江两岸的辉煌夜景，享受如诗如画的广州惬意生活。陈家祠又称陈氏书院，建成于清朝1893年。陈家祠3轴3进的建筑结构，形成了9座厅堂和6个院落，看到的每一处都充满着古代建筑装饰的高超技艺。厅堂、院子、廊道、门窗、墙壁、房脊、屋檐都被木雕、砖雕、石雕、陶塑、灰塑等装饰着，就像进入了一个艺术博物馆。正厅双面镂空的木雕大平门，堂前的白石露台、石雕栏杆、铁柱装饰，屋顶27米长的陶塑瓦脊，装饰的凤凰狮子、八仙栩栩如生，犹如鸟语花卉的环境中讲述着神话故事。
北京路步行街是广州最有名的一条商业步行街，这里汇聚了购物、娱乐、美食，可以一边逛街购物，一边感受广州的文化和城市的活力。在繁华的商业步行街，最引人注目的就是广州大佛寺。飞翘的屋檐，精美的装饰，壮观恢宏的视觉，又带着古朴的气息。如果白天您被它身处闹市街区的佛音感染，到了晚上灯光亮起的这一刻，大佛寺却仿佛换了一个模样。整座寺庙被一层璀璨的金光所环绕，宛如奇幻世界之中。大佛寺散发出一种难以抗拒的魅力。长隆野生动物园，逛广州长隆野生动物园，解锁动物世界的奇妙之旅。长隆野生动物园是一个超大的动物园，里面有着许多的珍稀动物，大熊猫、树熊、白虎、黑叶猴，明星动物阵容是长隆的一大亮点。这里居住着全球唯一的大熊猫三胞胎，它们简直是创造了神话。大熊猫每胎多数是一个子，双胞胎已经很罕见。三胞胎的概率更是100万分之一，几乎等同于奇迹。8代同堂的80多只澳洲树熊慵懒卖萌，更是逗乐着每个游客。白虎山、长颈鹿广场、金蛇秘境、雨林仙踪，500多动物种类，共2万多动物，藏着无数惊喜。广州美食，活力大湾区，魅力新广州。如果这里的风景不能把您留下，那就再加上诱人的美食。广州一天的安排从早茶开始，点上一壶普洱或铁观音，配上几笼点心，虾饺、烧麦、叉烧包、凤爪、肠粉。一天的正餐当然就是荤素搭配，营养丰富又好吃。白切鸡，大道至简的粤菜精髓。这道看似简单的菜肴，考验的是厨师对火候的精准把控，多一分则老，少一分则生，最大程度保留鸡肉的原汁原味，蘸上姜葱蓉或豉油，鲜美无比。蜜汁叉烧，肥瘦相间，裹着蜜汁，甜而不齁，咬一口满是肉香。煲仔饭，经典的辣味煲仔饭、黄鳝煲仔饭、滑鸡煲仔饭，油脂渗入米饭，吸收了食材的精华，将酱汁与米饭拌匀，让每一粒米都裹上滋味，再配上脆口的锅巴，简直是人间美味。豉汁排骨，蒸熟的排骨肉质软嫩，轻轻一拽就能脱骨，而豆豉的咸香则渗入骨髓，每一口都弥漫着诱人的豆豉香味。云吞面，朴实无华的广式经典美食，鲜虾、鲜肉和鲜笋包裹在薄如蝉翼的面皮中，配上骨头熬煮数小时的汤底，入口鲜甜。炒饭、炒米粉、干炒牛河，这些大排档的招牌菜，无论早餐、午餐、晚饭还是宵夜，这些街边小吃一样的非常美味。2. 佛山，作为广州的邻居城市，生活在佛山的人口数量也有955万。这里的一切都与广州很像，但却表现得更生动活跃。广为流传的形式表演、端午龙船，这些久远的传统习俗在佛山都能来个现场体验。武术宗师黄飞鸿、叶问、李小龙、梁赞，佛山武术独树一帜。享誉世界的陶瓷生产、武术之乡、粤剧之乡，佛山为自己攒下的赞誉也越来越多。这次佛山的景点将会介绍佛山祖庙、清晖园、岭南天地和顺德美食。佛山祖庙与广州陈家祠一样，
佛山祖庙也是岭南建筑艺术的瑰宝。古建筑、道教文化、岭南民间艺术、武术形式等传统文化，作为佛山的文化地标，祖庙每一处细节都展现着它的魅力。万福台、灵应牌坊、三门、沁真楼、斗拱梁架的木料接榫构造，殿堂屋脊上栩栩如生的10万陶塑人物故事，墙壁上精美的砖雕和灰塑，各种繁复的雕花，这些都是工匠们用他们登峰造极的技艺装饰出的灿烂文明。其中万福台是华南地区最古老、保存最完好的古戏台，在这里观看一场原汁原味的越剧表演，体验岭南文化的独特魅力，是多么的享受。锣鼓一响，京师乐庄，在这里也可以观看一场形式表演。在激昂的锣鼓声节奏里，在梅花桩上跳跃，就像真狮子一样动作矫健，扭屁股、盘腿、摇头晃脑，还眨眼睛，传神的动作令人惊叹。而是最重要是天气与劫财劫福把这份吉祥如意的。清晖园是始建于明代的岭南园林建筑，广东4大名园之一。精巧紧凑的布局，却藏着极高的建筑艺术。船厅、碧溪草堂、承义亭、西楹书屋、状元堂，中国古典园林必有的元素，亭、榭、堂、楼、阁，样样都有。绿树环绕，满园的绿意让人感觉已经远离了城市。穿过连接的小桥和廊道，石头假山装饰的庭院，精力畅游的池塘，总是吸引眼睛的绘画、灰塑、木雕，蕴含深意的匾额与楹联，都让整个园林既古朴又带着诗书气息。岭南天地，这里是岭南建筑、历史文化与现代商业融合的街区，白天和夜晚是2种不同的风情。漫步在岭南天地的街巷，你会发现传统与现代在这里完美融合。古老的建筑里是充满设计感的现代店铺，传统手工艺品与时尚商品和谐共存。远处的那几栋霍尔屋，岭南传统民居就是长这样子的。它们在现代建筑的丛林里显得那么的优美，高高耸起的屋墙就像2只大耳朵。岭南天地新旧融合的独特魅力，原来文化可以这样创新，历史可以这样鲜活。顺德美食，佛山的美食要以顺德地区的最美味，食在广州，厨出凤城，说的就是以前广州的酒店、餐厅的厨师，他们大部分都是来自顺德。顺德菜追求菜品口感的鲜、嫩、滑和脆，他们没有在食材里加入大量的辅料盖过食材本身的味道，以蒸、炒、快、灼、焗、酿这6种简单的烹饪技艺，收获满满，赢得了大家的好评。桑拿鸡、凉拌鱼皮、粥底火锅、烧鹅，就连一碟普普通通的青菜都是那么的好吃。鱼生、生滚粥、干蒸排骨、煲仔饭、白灼虾、烤生蚝，好吃的多到吃也吃不过来。3. 汕头。汕头位于中国的东南部，是许多中国侨胞的祖籍地。潮汕人下南洋的历史悠久，从汕头老城区里那些骑楼老街，就可以联想到汕头与东南亚地区的紧密联系。来汕头旅行，这趟旅行的灵魂是体验原汁原味潮汕文化和品尝这里无与伦比美味食物。这次汕头的景点将会介绍小公园、雀石风景名胜区、南澳岛、汕头美食。小公园，汕头小公园和海滨路就像汕头的一古一今。老旧的小公园是汕头过去曾经的样子，海滨路就是现在的汕头生活写照。
小公园和它的周围曾是当年汕头最繁华的商业中心。1934年，由印尼华侨汕头南生公司老板李百环牵头兴建起了小公园。公园中心的八角凉亭是为纪念孙中山先生而建，旁边7层楼高的南生百货又曾经是汕头最高的建筑，汕头拥有的第一部电梯就安装在里面。汕头是一座海滨城市，长长的海滨路是汕头的一道亮丽风景线。一段5.5公里的内海湾滨海走廊，在这里找到汕头最舒服的感觉。下午去小公园骑楼下喝杯功夫茶，傍晚到海滨路散步，吹吹海风，享受夕阳的浪漫。晚上则用一顿极致的牛肉火锅或生腌海鲜来犒劳自己。这里的悠闲生活更适合慢慢的欣赏风景，慢慢的品尝美食。雀石风景名胜区，登上山顶，俯瞰汕头的城市风光。雀石风景名胜区与老城区隔海相望，这里的风景虽然没有很惊艳，但它的优点是它就位于汕头的市中心，而且是门票是免费的。从山脚爬到山顶大概只需要30分钟，在山顶的飘然亭俯瞰汕头的海湾景色，雀石大桥、金山中学、汕头的新城与老城。这趟1元票价的轮渡是最物超所值的，海湾夕照，光听名字就充满了诗意。听着轮船的马达声和破水声，夕阳将内海湾染成一片橘色，这一刻的风情是格外的浪漫。南澳岛也叫南澳县，它与汕头城区隔海相望。南澳岛的山水是汕头送给世界的一幅天然画卷，沙滩平缓，海水清澈，北回归线穿岛而过。每年夏至正午，在青澳湾的北回归线标志塔，都可以在太阳下目睹立竿不见影的自然奇观。绿色葱葱的森林，一望无际的大海，混合着海水味道的空气也是那么的清新。环岛骑行，欣赏南澳岛最美的风景：青澳湾、长尾灯塔、前澳湾、海岛国家森林公园、总兵府、竹栖湾、风车场、海岸线美丽风景与渔港风情。等一场日落，又期待着新一天的日出。山装扮了大海，大海又映着山影，万物不争，山水相依，这就是南澳岛给游客留下的感觉。汕头美食，汕头的本地美食是吸引外地旅客的重要因素。牛肉丸、生腌海鲜、牛肉火锅、卤鹅、煎蚝烙、猪血汤、肠粉。汕头美食追求食材的新鲜，保留食物的原汁原味，做到清而不淡，鲜而不腥。来汕头旅游的正确方式应该是走走逛逛，看看老城里的骑楼，尝尝巷子里的各种小吃。想要对汕头留下深刻印象，带他去吃顿牛肉火锅就够了。4. 潮州。潮州距离汕头大约只有50公里。汕头与潮州有着相同的习俗，相同的美食。潮州是一座拥有1600多年历史的文化古城。如果问潮州与汕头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那答案可能是潮州的感受是更加的悠闲，这里依然很热闹，人来人往，但它就是没有匆匆忙忙。2个人围坐在茶台前喝茶，公园里椅子上坐着歇息。这次潮州的景点将会介绍牌坊街、开元寺太佛殿、广济桥、西湖公园、韩文公祠、潮州美食。牌坊街，潮州牌坊街不仅是一条商业街，更是读懂潮州的一部史书。历史上，潮州府城范围内曾建有数百座牌坊，其中太平路，也就是现在的牌坊街主街，在不足1.6公里的距离内，就曾有过43座牌坊。
密集程度到大约是每35米就有一座牌坊。只要细看这些牌坊，它上面都是刻画着一些汉字：状元坊、4进士坊、10巷留声坊。每一座牌坊都承载着一段历史，他们以金表功勋、科第，又或者德政和忠孝节义。牌坊街两旁的南洋骑楼建筑连接起来的骑楼形成长长的廊道，人来人往的街道，奶茶店、工艺品店、杂货店、小吃店，一边逛一边吃，慢慢的体验潮州的生活。潮州古城也是最适合这样悠闲的下午或晚上打发时间。开元寺太佛殿，这是一处泰国风格的佛教寺庙，仿照泰国月梦扎马匹寺建造，铺着金色鱼鳞瓦的泰式大佛殿，重檐多面是屋顶，屋檐下的装饰图案，飞扬的翘角、石柱、窗户都是满满的泰国风。高达3米，重达1.5吨，庄严的大殿里供奉的是青拉佛像，绿树环绕，清幽的环境体验异国风情。泰式的大佛殿，四面佛，望江楼。广济桥，它又叫香子桥，是中国4大古桥之一。齐壁式的桥梁设计让它成为中国桥梁历史里最独特的。广济桥全长518米，由24座桥墩和中间的18条木船共同组成。人们俗称的18艘船24洲就是这样得来的。木船与桥墩白天闭合，连接两岸，供行人通行；晚上则拆开，让出航道供船只通航。现在我们看到的是古人非凡的智慧。西湖公园，这是属于潮州人的西湖。西湖公园主要以西湖池和葫芦山一起组成，依傍着山峦，环绕着绿水，茂密树木下的步行道，空气里好像都带上了森林的一丝味道。在潮州老城逛累了，来西湖公园树下的椅子休息一会。藏在古城西北侧西湖公园，是本地人常去的休闲公园，欣赏这温润碧玉的湖景，享受微风吹过的惬意，装作本地人的样子，体验潮州人的松弛感。韩文公祠，一个人影响一座城，在潮州的历史里，就曾经因为一个人而改变。为了纪念著名的政治家、思想家和文学家韩愈，潮州人修建了现在的韩文公祠，把穿城而过的江水叫韩江，山峦叫韩山，橡木叫韩木。韩愈出生在唐代，当时在京城任职刑部侍郎的韩愈被贬到潮州当刺史，这一次被降职，也成就了他在潮州名垂青史。他勤政爱民，把中原先进文化带到岭南，驱赶鳄鱼，兴修水利，兴学育才，为民众做了许许多多的好事。潮州美食，如果您已经开始怀念汕头的美食，那在潮州可以重复再来一遍。潮州作为世界级的美食之都，新鲜的食材，原汁原味又香气满满，这里的美味食物令人惊叹。牛肉火锅、卤鹅拼盘、生腌、鱼饭、牛肉炒粿条、砂锅粥，小吃店、大排档的蚵仔煎，再来一碗本地人最喜欢的甜点鸭母捻。当然，最后也要体验一下潮州功夫茶。油腻大餐后，一杯醇香的凤凰单葱最是解腻佳品。浓郁的茶香，清爽留香的口感，或许当你离开了，却会让您更加的怀念这一杯潮州功夫茶。